在咱们理想车上有个安全隐患，理想车主你知道在哪里吗？就是在我们主副驾驶的座椅下方各有一个空调出风口，它这个原厂没有做任何保护，缝隙非常大，而且跟地板是一个齐平的状态。像我们后排乘客对吧，这脚一踢就踩在上面了，咱们脚底的沙石还有小朋友的玩具零食一旦滚入这个出风管道里面，就会产生一响异味，想把它清理出来要把整个地板拆掉，又费时又费力。给理想车主们推荐一款出风保护罩，它背后的话采用的都是无痕胶，直接撕掉背胶，然后往上一卡就可以了。可以看效果非常美观贴合，有效避免杂物进入，同时不影响正常出风。我把链接给大家放在视频左下角了。